修得越好，德性越大，对不对？对。修得越好的人，德性是不是越大？但是你们看一看，有佛在的地方就有魔在，所以修得越好的人，为什么很多人说台长，我念经念得很好，前一阵子念得很好，最近不知道为什么我念不下去了，而且经常有那些不好的东西在我眼前出现。很多人都说有很多不好的东西在我眼前出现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越修得好，他的魔障也越大。大家知道吗？唐僧修得好不好？到西天取经，九九八十一难。我们在人间，我们在修行，我们修得越好，他的魔障越大。所以我们只有克服魔障，我们要坚持。所以说我们要坚持，坚持忍辱精进，克制，好好的修行，我们才能越过重重障碍，才能克服魔障。大家记得，每一个人心里都有魔，大家知道魔不可怕，你们想一想魔就出来了。什么魔啊？心魔。一件事情想不通，心魔就出现了。你们知道吗？有嫉妒魔，你们听到过吗？啊，有嗔魔，你们听到过吗？啊，还有什么魔知道吗？笑也有魔，哭也有魔。你知道这个人整天哭哭哭，哭到后来会把魔哭来的，你知道吗？所以叫你们开心一点。所以台长大慈大悲的哭，大慈大悲的流泪没有关系，不要乱哭，不要瞎哭，听得懂吗？要笑，要开心，用妙法，只要把佛装进你们的心里，那就是妙法，能够把菩萨装进你们每一个人的心里，能够落实到你们的生活当中去，你们就是菩萨，就是在救度众生。所以不管什么方法，就是要救度众生，就是要把菩萨装进你们的心。